好些几件好话嘞，你随便推我一条单中线，开玩笑话，我要甲应该签的消，这关中签，这是我计划的头一步。后面我搁传真侪好戏等你头昏看。不会哦，竟然这么紧，就差着王一林的下落。当初你用我一个鬼啦，要提王一林的性命的。你当初是我，我身躯爆炸大，我甲万丹的阻挡落来，把你的囡仔救落来。我讨厌，到底有这个胆识无？你甲我讲。 不是王一杰，伊的单。妹妹，你今日开始，咱就是同事啊，恭喜你！明明我拄才来播报实力背书给朱晴天，现在这个时段也换作失忆。楚娇啊，你应该乖乖吃着滚啊！你竟然想要吃蛇，你给蛇吃去，蛇好呢？你给我点去！五年前的朱晴是一个弱不禁风、又在乎你面子，我今仔日你再搞卡，你就无分数。